后来乡亲总统正式来宣布，阿兵哥做兵这个役期为原本的4个月延长到1年，嘛个薪水为本底的6500调升到2万多块，2024年开始来实施。这个薪水调起3倍，确实是真吓人。也毋过民众认为，薪水翻倍毋是重点，训练的内容才是上重点。嘛毋通互役男感觉讲做兵是咧浪费时间。 这是一个查甫囡仔变做查甫人的过程，随着量化局势愈来愈紧张，嘛要赶紧来延长兵役时间。要说今年12月底没有公告的话，他到明年公告就要又往后延一年。要赶伫年底之前，总统蔡文亲身来宣布强化全民国防兵力结构调整方案，除了甲时间又互长，薪水嘛增加，会对原本的6500块增加到2万块。当兵，你要让人家想当兵是。 不要浪费时间，像我之前就会觉得有点浪费时间。从军应该是年轻的，这些年轻人对国家的忠诚度还有认同感的问题。薪水我觉得要其次。民众认为钱变多当然好，不过训练内容嘛真重要。我们的国家安全需要我们的正规部队，需要后备部队，需要义务役，需要全民一起来努力。不管我们是不是成立国土防卫部队。 重点是我们需要更多人来参与。我自己身为母亲，我觉得我更关心的是台海兵凶战危的时候，不要把这样的一个责任推给我们年轻的役男。我觉得这些都应该对外界说清楚、讲明白。除了确保军备硬体有够，嘛要加强义务役训练强度。这场国土安全保卫战需要全民做伙打拼。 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